哎，小姐你好。哎，你好。我拄则唱迄个歌真好听呢，看你唱这个歌就知影。你心情嘛是无讲偌好的咧。哎，就是讲无好，毋知来恁这间酒店。对。嘿啊。我这间酒店是真出名的，叫做伤心酒店。你后摆若定来这，你就叫我阿斌就好。安尼哦。你无看我较早少年的时阵嘛是真缘投呢，我目睭嘛是这款型。我也看袂出来是安怎？即摆就食老啊，目睭倒水。较水啦。哦。小姐是有敢讲要点什么酒？恁有迄个米酒套玻璃达比无？小姐安尼看起来敢若真有库拉斯安尼。你是到底有无啦？莫啰嗦啦。哎呀，有啦有啦。有啊。你先啉，我甲你哈。然后。来，阮这边阁会使迄落点歌。我这间片仔老爸甲别人无共款。你讲对我讲，恁这间店名叫什么？伤心酒店哦。哎呦，你就是要点迄个哦，哎，有无？有这个歌无？有，我替你办，我替你办。好，安尼吼，好来。哎，外口先生们要伫啥物件发声者，哈。歹势。哦。哎。就是这点。对。明淡的光线，小等下。小姐，我即摆想咧想啉我的果汁，这我啉这要我啉的。奇怪，你唱歌你就头壳歪迄边着啊！我做头家的人嘛是嘴会打，对唔对？哦，是讲咧试验就对了。无要紧，无你换一支好啦，好啊！我这个人嘛是讲嘿，对。去我头掠着你安尼，我靠卫生的。家己唱袂到位，我要怪我甲你偷你。记得啦。这边是我的，你用迄边啊。你若是会惊呢，我会使甲你倒做两支啊。你较紧的啦。我再搁放一个哈。伤心酒店啊来。咱坦白讲，天地良心。我一岁拢无甲输掉你啊！足奇怪，你唱歌你。我即摆永远想着讲，你甲偷啉。你搁想着偷啉的代志，无安，这树根甲提走好了。安，你若要啉，你跪安尼用安尼倒，唔知你会使徛到头前。你真啰嗦呢，我是你的人客呢。我是代表我的心声。你搁有啥物心声？真正，你听看卖。我捌看过这呢水的水，姑娘生做嘛真古锥，樱桃小嘴搁真啊古花，白人的乌色目睭活灵灵。姑娘啊，想要请你看电影啉咖啡，哎呀真歹势啊，免歹势啊免歹势，予你心花开。你即摆唱这个歌意思是什么意思？意思就是讲小姐，在这个时代呢，你若是遇到你一个喜欢的女孩子，干脆就直接跟她表达心意，不要在那里推三阻四。阴暗我下班，我请你来吃宵夜、啉咖啡，无去向唱小高者。哦，等你嘛拜托，等你是什么型的？我是你家的人客呢。人客哪有要紧？这是一个缘分啊，对不对？你若没有缘分，怎么会到我这个酒店里面来呢？小姐，这公共场所的这较好看，光天化日之下，这假杂人个倒，这谁这么贴头？哼！什么人的讲？你讲哪有什么声啊？拄则什么人的讲话？少年人。是你甲我讲话呀？无我拄则是你咧甲我吵啊？不是我咧看报纸，我也无讲话啊，对无？啊是安怎报纸会一直传呢？偏传？是不是你甲我讲话？我嘛唔知，我无讲话啊。袂啦，我看这个型个真老实型，哪有可能啦？唔是伊啦。哦。安尼看起来是这个少年家的款。真型。少年这个真歹讲。啊。你敢插恁爸代志？
何秋诶，哦，你看起来汗臭袂歹啊。哎呦，救命！哎，安怎？买单。这个头家啊，你若在咧讲他，你安后摆生意是安怎做落我开这间去啊？酒店，哎，我就是要直接看有法度找到真水的小姐，要甲带起来。嗯，也有人敢插我的代志，真正。我甲你讲啊，你拄下落去就安尼遐尔坦白甲我表白啊，我甲你讲，我今日先来咧遮的，我就是吼。对感情我也无想要讲，我伊甲感情放一边啊啦，莫甲我讲感情的代志。坦白讲，你歌唱得真好，迄就是你毋捌拄着真正一个有良心，搁知影安怎迄落疼惜女朋友的男性。啊，小姐，嘿，你若无气啊？啊！我若甲我行一站啊，保证你学路搁搭志。这个少年呢，因为我这个老伙啊，搁真正袂歹。行，我带你来看电影。比屁！哎，这只下流都袂见笑，家己咧推销家己安尼。啊！这光天化日一个这款代志啊，实在是。奇怪咧，哎，怎迄样就走去啊咧？是啊，怕走去。何秋已经走啊咧，嘿。安尼敢有可能就是拄则这个少年家？怎照即摆即个情形看起来吼，可能是伊哦。是毋是你啊？无，我咧看报纸对无？哦，你拢看报纸？是啊。哦，少年咧。你唱你的歌，我教我什么牵连对无？对。拄则边啊，因为也有真侪人客，所以讲若有人在发声，真正足歹药是什么人？何秋的，已经走去。啊，你毋是你是什么人？对，少年咧，我看无甲你修理一个袂使我哈。哎，莫安尼啦，哎啦，你甲房间放开啦，你嘛莫安尼，你即个，哎，莫，我想你也莫为着我吼，你紧走好啦，你看这个体格哦，咱讲正，伊这个体格哦，袂堪你甲精啦，讲正。你唔免替我烦恼。啊。拄则我是较避暑淡薄。嘿。点坐咧看变什么？安怎？拍？无你是要安怎呀？少年咧，我跟你讲哈，头家啊，看卖咧哈。想过介绍我带你到局里去嘛？哎呦，你是便衣啊？还不快去做好？啊，谢谢。搞不清楚。谢谢。我实在看不落去安尼。哎呦，这今仔日有够衰，拄着警察安尼真害。啊，你若对我表情，甲即摆拢完全无共样啦。你即摆敢输啦？啊。不是输啦，我是大输啦。公牛队要较注意。公牛队换到这边来。歹势，搞不清楚。我只不过是一个小绵羊。安尼歹势，恁两个开讲，我出来买一个物件。我做生意是是。对人起来高甜安尼是。原来你是便衣警察啊！哎呀，一点都看不出来耶！真的是谢谢你耶！我们是什么便衣警察啊？哎，所以说就只防小人呐。哦，我记得学生证啊。但是无想到感谢你的，无安尼啦。既然头家无伫，无咱家己来放卡拉 OK。啊，你小10点半就我来记一条。哎。啊，欢迎酒杯。踮在窗边，想着明月，听你的小白情话，空起着鸳鸯树花。祝福你好前程，今日一杯，期待再相会。酒杯的珠红嘴唇，流兰人经过，心爱的，心爱的，心爱的。春秋开窗，送着明月，听你的小白情话，放起着鸳鸯酒杯。但愿你来照着约束的话，无心来违背。送别的最后干杯，期待咱相会。心爱的，心爱的，心爱的。
你唱的好棒哦！少年那这个钱无赔了哈，哎呦，我惊死！啊，你用学生证要甲恁爸好就对了。好啊啦，免演啦，你别给我演落去啊！你就是要演到几点啦？安尼算演耍的对。演耍啦！啊，我想拍一下。